股最近有一只股票号称年轻版的茅台酒，到底是谁呢？今天带您快来看。嗨，大家好，我是志玉，今天想跟大家聊聊一个现象级的一个文化潮流，你跟上潮流了吗？是谁呢？就是江江，是他是谁呢？不要跟我说你不认识他，就算你不认识他，请你假装认识他。好，那么当然呢，看完今天影片你就会认识他了。他是谁？他是拉布布。拉布布又是谁呢？拉布布呢是泡泡玛特公司当中，现在他是当红巨星。巨星要有巨星的待遇，所以呢，来我准备了一个宝座给他。好，我们让巨星今天来陪大家一起好好讲讲他公司的故事啊。好，他叫做拉布布。好，那当然他有很多各式各样的变形，还有跟很多的一些名牌有相关的联名。他呢，其实你在这个店面上买不太没有很贵。但问题是你买不到哈，饥饿式行销。我们今天就来讲讲我们这个拉布布的故事啊，不对，泡泡玛特的故事。它的母公司呢叫泡泡玛特。好，你没有买过这个娃娃没关系，你有买过它的股票吗？哎呀，你投资你一定得要认识泡泡玛特这家公司。现在这家公司呢，在港股啊，每天都在创它的价格历史新高价。不得了了！现在泡泡玛特呢，它的市值呢高达了3000多亿港币，和台币有1.2兆哦。你说那个卖玩具的公司，一个卖娃娃的公司，它的市值高成这个样子，每天都在创新高，到底为什么？这家公司泡泡玛特呢，它是在2020年的时候呢，在港股挂牌上市，当时的挂牌价呢是38.5元港币。好了，现在几年？2025年6月份，它的股价来到了259元港币啊，这是什么概念？涨了6.7倍，就靠它拉布布。好，那当然呢，你会说这只娃娃只是卖这么好啊？其实很妙的是，东西好不重要，怎么卖才是关键。它怎么个卖法呢？你要买不一定买得到，他用盲盒的方式卖给你。现在人很喜欢盲盒，盲盒什么概念？他卖给你一个盒子，你都不知道里面是什么，你只知道里面会有一只娃娃，打开来，它是圆是方是绿是红，什么颜色？不一定。所以呢，你就知道打开的时候呢，就有一种surprise， 或者是打开来之后就 shock， 不一样的感觉。所以呢，这个盲盒经济啊，其实也是在这个新世代当中 Z 世代当中很有意思的一种心理现象啊。好，那这个盲盒经济呢，我们来看有一个市调公司就这样讲，他说2024年这个盲盒的市场规模大约会有145亿美元，然后呢它会成长的，到2031年呢将会成长到200亿美元左右啊。然后他们还讲说，那你说盲盒，因为我们这种理性的思考，我们不要缴智商税的人，买什么盲盒？我要什么东西我就去买它，我怎么会买了一个东西回来，我不知道里面是什么东西？那你就老派了嘛，对吧？你千万你这样想，你不要说出来，好不好？因为现在连年轻人都是这样的。在经济学理论当中呢，有一个叫前景理论，什么意思啊？前景理论就是说，这个物品当中呢，你会附加上很多的心理价值、心理溢价。情绪价值，我买了它，我不知道它是什么，所以我打开的时候就分泌很多多巴胺，然后你就有那种中奖、那种赌博的心情。哎呀，这可不是那个多少钱可以这个来形容的。所以呢，你说什么买东西要这个性价比，要 CP 值，什么买东西要买实用，哎呀，你这老掉牙的想法了。人家啊买东西买的是一种情绪价值，买的是一种气氛，买的是一种潮流，买的是一种我买得到你买不到的那种不一样的一个感觉啊。所以呢，大家就为了要买那个独特隐藏款，然后就拼命去买，盲盒一个接一个接狂买特买。所以你就看到这个市场很有意思，大家都去买，跟一般的这个市场不太一样。一般我们买玩具你就买一个嘛，我要这个我就挑我就买，好，买走了之后你就买那一次，因为一个玩具你就一个嘛，顶多你家双胞胎买2个，
再来不可能，对不对？好，但是呢，你就不一样，拉布布你就一直买，一直买，一直买，因为我买了这一支，我不喜欢这个颜色，我还有更喜欢的颜色，我再去买，但是你买不到，因为你买回来的盲盒打开来不是你要的颜色，我就再去买一个，再买回来，哎呀，又不是我要的颜色，我再去买一个，你就一直买，买了800个，好，终于买到你要的那个，所以你就看到这个市场非常有意思，他用这样的一个销售方式呢，让它有今天的荣景。好，我们就来看到大家说啊，中国版的 Hello Kitty 哈，在这个地方哈，他坐在这个地方陪我们。好，那当然呢，这家泡泡玛特公司啊，它不只有卖拉布布，它旗下的这个众多这个它的一个这个明星很多啊，比如说来，我这边还有一个。好嘞，他是谁呢？他是 Cry Baby。好，这个泡泡玛特呢，它旗下有很多的系列哦。那这家公司呢，专门就是在做这种潮流玩具的。然后呢，如果你是一个我们理性的大人，就会说，那很丑你说他什么狡猾的笑容，还尖牙齿，这个尖耳朵，然后你看他那个獠牙，然后眼睛那么大，长得不好看呐，丑萌，现在才流行，好不好？然后这个叫做 Cry Baby， 然后我们这个理性成熟的大人说什么 Cry Baby？ 我每天出门要正能量，我们要笑眯眯，对不对？怎么会挂一个这个哭的东西在身上呢？是不是触眉头？你看他哭成这个样子，哪里漂亮啊？脸胖嘟嘟。就可爱嘛，是吧？丑萌就是现在最流行，所以呢，我们看到了这个在泡泡玛特旗下，它有非常多不一样系列，比如说 Cry Baby 是一个系列，然后拉布布是一个系列，它还有这个 Molly 一个系列，不一样的系列。好，那其中一个系列呢叫做 The Monsters， 那拉布布呢，就是在这个 The Monsters 系列当中，其中一位现在最红的大明星。这个系列呢，它的年营收增加了7倍多，然后光是拉布布呢，它总共呢年营收增加了152%。好，那这个系列的 Monster 系列呢，它的一个创造者啊，是一位这个香港的艺术家，他所创造出来，他叫龙家生，现在好红哦。这个艺术家呢，他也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人，他从小就喜欢画画，然后呢，他就想象出了一个他的小宇宙。他就说呢，有一个 The Monster 的这个有很多的小怪兽，然后这些小怪兽呢，他们就活在一个小小的森林里面，然后呢，他们各自呢会有不一样的小故事，然后呢，他就把这些他想象当中的小怪兽呢画了一个绘本。好，这个绘本呢，这个泡泡玛特的一个这个创办人看了之后，觉得这个挺可爱的，于是呢，他就跟他买了这一系列的一个这个授权，然后就把他们通通都这个实体化出来了，那才创造了今天这个拉布布啊，大家形容说真是一个太神奇，还有人形容它叫做这个什么。塑胶茅台，因为它的股价一直在创新高嘛，所以它是塑胶嘛，对吧？塑胶做的叫塑胶茅台，然后亦或者就是说年轻版的茅台那样子的一个概念哦。所以呢，甚至呢，连这个你说一般小朋友喜欢，现在连我们投资人也要了解它哦。连这个摩根大通啊，甚至为了这种小小的拉布布啊，像这个泡泡玛特啊，写了一个非常仔细的一篇分析报告。报告当中说呢，这就是新一代超级 IP， 然后呢，请大家千万不要错过。他下了一个标题叫做"这是中国版的Hello Kitty"。好，于是呢，我们就来好好介绍一下了。这个真的就是道地地中国制造 ，Made in China。好，这只拉布布，我刚刚研究了老半天，我来告诉大家，你看它这个中国制造写在这个地方哦，这个叫做北京泡泡玛特文化创意有限公司。地址呢？北京市朝阳区望京东园4区13号楼。我把人家地址念出来哈，这拉布布你坐好。好，那所以你就看到这道地地的中国版的 Hello Kitty， 中国版的一个创意文化形象的一个 IP 哦。所以呢，你在这个伦敦之前为了买它买到打架，大排长龙，然后大家打成一团呢。他们买到的也会有一条这个写中文的哈，不管你在哪里买到呢，都是Made in China。好，那这个创办人叫做王宁，王宁非常年轻，38岁，他现在呢已经因为泡泡玛特的股价呢一飞冲天，他现在已经成了他们全村的希望，他是河南的首富了哦。好，那这个人呢很特别。从小就爱做生意哦，他在大学的时候他念的是广告系，然后呢他就突然发现说，他找到一个商机，他觉得他广告系啊，他在这个很想要记录他自己的校园的生活，我校园的一天，我校园的一周，他觉得他这个是一个商机，他说我想这个记录，人家一定也想，所以呢他就想到一个生意，他发传单说我可以帮你记录你校园生活，然后我就
压成一个光碟片给你。哇，大发利市哎，赚很多钱哎！所以呢，他在很早期的时候呢，他就有了这种商业模式的一个经验。发想，然后我要怎么样让它落实？落实我要怎么样销售？销售之后怎么样售后服务？所以一条龙他都会做。然后接下来呢，毕业了之后呢，他去做什么事呢？毕业之后呢，他开始去做这个格子铺，出租一个格子一个格子，让人家把这个各自喜欢的东西摆进去卖，然后呢，于是他就有开始有原来这个出租店面原来这样子找东西来卖啊，然后销售啊、零售怎么样的一个 SOP， 他都非常清楚。那于是后来呢，他就讲了，后来他就说了，他发现格子铺好像搭的东西这个参差不齐的品质他不喜欢，他喜欢东西要有品质，所以呢，他就开始到处去找那些有意思的 IP， 于是他慢慢的就发展成了今天一个潮流玩具这样的一个巨头，领导性的品牌。有人形容说它是玩具界当中的爱马仕，你会觉得很不可思议。现在很多的贵妇，爱马仕包包一个那么贵，几十几百万的，上头都挂了一只拉布布，或挂了一个 Cry Baby。特别 Cry Baby 是 Blackpink 当中那个 Lisa 她这个挂在她的包包上，叮叮咚咚挂了好几只，于是就红了嘛。所以呢，名人加持，你就看到了这个拉布布还有这个 Cry Baby 泡泡玛特的旋风不断的在上演当中。好了，听了人家的成功故事之后你就觉得哇，好羡慕，怎么不是我？没关系我们会买也可以。但是呢，今天要跟大家来好好聊聊泡泡玛特会不会变成泡沫玛特呢？其实呢，从过去到现在，历史不断的重演。其实每一个时代都有每一个时代流行的一个 icon 或流行的一个小东西或流行的一些文化。那现在刚好流行到了收藏玩具的文化，潮流玩具非常多。泡泡玛特搭上了这样的一个旋风呢，它变成了潮流玩具，变成了一个在这个吊饰界或者是玩偶界当中的一个奢华品牌。好，但是呢，过去其实有很多类似的状况，所以今天我们要好好来探讨一下泡泡玛特股票还能不能买。娃娃买当然没问题，但是股票呢，会不会有一点乐极生悲？我们不知道哈。我们来看最早芭比。多少人小时候都会玩一只芭比，对吧？芭比在那个时候呢，1959年的时候这个横空出世之后就哇，这个很红芭比。那接下来你就看到各式各样不一样的一个这个玩偶比如说像是小布娃娃，然后像是 Jellycat 那个本来是给 baby 玩的娃娃，后来变成大人也玩得很好然后接下来你就看到了这个近期的拉布布了。所以你看到每一个时期有每一个时期不一样流行的一些这个潮流玩具，但是呢，这种IP 现在在港股这叫 IP 股嘛，对吧？好，那 IP 股呢，其实你要这个分清楚，它不太一样的像这个 IP 股呢，就是它把它做成一个玩偶的形象，所以呢，有些人形容这个泡泡玛特叫中国迪士尼，但我会觉得更好的形容它的应该是说它叫做中国的三丽鸥。三丽鸥是什么公司？日本三丽鸥，你知道的吧？ Hello Kitty 的那家公司。Hello Kitty 之外呢，你看到了三丽鸥公司旗下有非常多系列 ，Hello Kitty 系列，有 Melody 系列，对吧？然后有布丁狗系列，对不对？然后有双子星系列，还有很多不一样的系列当中，然后各自衍生出他们的一个不一样的一些人物的性格，然后就出非常多的周边商品，所以就有一个三丽鸥的一个小宇宙，三丽鸥的一个世界观。那这个泡泡玛特呢，比较接近三丽鸥。好，那比较接近三丽鸥呢，于是你就看到它旗下有非常多不一样的系列，比如说 The Monster 系列，那就是像拉布布这一系列。那比如说它也有这个 Cry Baby 系列，还有 Molly 系列，还有不一样的一些系列，一样出了非常多的相关的周边商品。所以呢，其实这样子的一个 IP 股呢，就会给它的估值很高，就想象很高，因为呢，当它爆开来，它变爆款的时候，那个爆发力是很大的，迅速的火红，就像最近的一个风潮一样但是呢，你要关心的是它的续航力有多久。现在还有人在玩芭比，有，但多吗？现在的小孩还会玩小布娃娃吗？现在的小孩呢，到底还在玩什么呢？或者是现在的年轻人，他们会去买拉布布，然后告诉你说，因为是盲盒，所以要买3个、5个、8个。但是呢，会不会有一天他突然这个醒来醍醐灌顶，说天哪，我不要再缴智商税了，我这个就够了？会不会有这样的一天呢？所以呢，当这样子的一个这个 IP 股爆红的时候其实呢，你在看到那个股价不断的往上冲高，在追逐他们股价的同时，你就要认真想想，你还要投资它吗？
吗？我们来比一比啊，这个中国版的一个三丽鸥跟日本的三丽鸥它们的股价表现哦。中国版三丽鸥，你看泡泡玛特啊，现在呢它的一个股价来到了259块港币，本益比呢这个 PE 呢已经是来到了96倍了哦，哇，很高。那三丽鸥呢？三丽鸥也是在日本挂牌的公司，它的 PE 比呢大概就是35倍。那目前呢，我们看到了一些评价机构呢，给这个泡泡玛特它的一个合理本益比是在40到50倍左右，它现在96倍，那你就说高不高？但是呢，东西在爆红的时候就会带起非常多旋风，比如说现在有人推出了拉布布的迷因币啊，然后也是哇瞬间暴涨很多啊，2周涨了40倍啊，很多一些相关的一些周边的投资都会应运而生。但是大家呢，你在夯拉布布的同时，你可以很喜欢它，你可以抱着它睡觉，你可以让它跟这个，你可以让他们玩在一起，你看快 baby 跟拉布布，让他们亲亲，让他们抱抱，好，但你都很开心玩。但是股票要不要买哦？大家真的要慎重想一想了哦。好，所以呢，这个泡泡玛特当然现在股价是非常好，非常好，但是呢，你要不要入手呢？可能请三思而后行。好，那么今天呢，就谢谢大家的收看啦，希望你今天喜欢我们的内容喽，我们下回见喽，拜拜。